大家好，我是小少言。那么2017年第一个作品送给大家，喜欢的点赞、转发、留言。最后一首送给你的歌。我一直以为是你变了，后来才发现是我们都变了。那十多年以前，我还相信这缘，他们都说相思甜，却为你等了多年。你说爱你是错，我已经真心改过，用了多年才看破呢，我算你的第几个？那年你还没脏，我的心还没伤，看你一眼就发慌，连牵手都很紧张。转眼到了现在，也没什么好无奈，回忆只剩下大概这几年真是失败，是我改变太快，还是心已不在？我怕我还没年迈就已经不会去爱，期待某次重逢，看心脏会不会疼。我曾输了一段情，但最后你也没赢，好想见你一面，甚至成了心愿。看看最近的改变，道一句好久不见，然后简单寒暄，静坐在你身边，和你笑着聊聊天，说曾经都已成烟，也没那么难忘，就当是我的想象。好想在你面前唱出一句别来无恙。现在多年已过，还是朋友一个，没来得及说承诺，就已经注定是错。在好久好久以前，是备胎还是蓝颜？恋人未满的缘，一当就当了多年，丢了年少的心，改变了的嗓音。今天开始相敬如宾，不再为你去拼。在最后的最后，我还是没能看透，在以后的以后，谁又在你的左右？我不祝你幸福，希望你一生孤独，望你云霞的路途，去为了别人沉浮。最后的这一曲，我将以何去贺你？说你走出我心里，却死在我的心底。冒着满天大雨，断了这一根笔，祝你再也找不到人比我他妈爱你。最后的这一曲，我将以何贺你啊？祝你再也找不到人比我更爱你。